不会是上辈子抢走我的男人吧？是你抢走了我心爱的男人，我记得忘了吧，老公。我们有见过面吧？就这样维持3秒就好，请你不要喜欢我好吗？再说你也不是我的菜。如果是因为这尊心，就表示你很在意我。我没有天真的，有有钱又帅的男人对我好，就开心到忘我。你上次没说帅的男人。啊！你不需要费力隐藏，你并不讨厌我。 罗琳亚塑身衣，黑骑士，未来戏剧台敬请期待。